对，我姓蔡。我的朋友都叫我小蔡，个人也都叫我小蔡。小蔡杯端走的小蔡。是，有啊，里面有写啊，洗衣机、冷气的，抽油烟机、除湿机啊，对，但是要看那些传统的不要用，传统的对身体不好。我现在有洗那种淡淡的哦，真的，那是那个传统有点年轻，各位，这为自己内部负责任。希望洗的值得了哈，当然值得啊！你不然我先把你女儿的洗完，那你看看有没有值得？没得了，你让我去台北我洗多少？5500到6000，如果我要。